教育部发布了新的劳动课程标准，从今年9月起呢，小学6年级的学生也要会做3道家常菜。怎么说呢？我想生孩子。开始删了，行吗？你们也知道我们的比赛压力很大，所以我昨天请了几个演员朋友哈去我家吃饭，时间应该也差不多了。我今年的策略就是要想避免他们站起来挑战我呢，就先让他们站不起来。我来之前还想我的稿子里有地狱会不会太沉重了呢，但今天看到这个